回想，顶摆咱讲到五旬节以后，耶稣的学生就四散去传福音，腓力就去到撒玛利亚，迄个骑马要去掠耶稣的学生的人，啥物人？叫耶稣的转甲照一个拢白白的，拢青面，叫啥？大声的都，舍勒对，舍勒，即个舍勒怎安那改变，变做传耶稣的人？哦，舍勒的名以后改做保罗，其实拢同一个人。其实语言来讲，就是希腊文改做希伯来文吼。舍勒甲保罗拢是同一个名，亲像咱咧讲耶稣福音，耶稣也就是耶稣，新约就是耶稣翻译，来，今仔咱要讲到即个福音传安外邦，比着是犹太人，伊所传的对象嘛是拢犹太人较济，但是今仔咱要来听着上帝安怎用去到外邦人的中间，拄开始讲伫该撒利亚，该撒利亚是一个真大的城，因为我伫海边即个城内底有一个军官，罗马的军官叫做哥尼流，即个军官伫和合本写百夫长，就是你管100个兵的。我无做兵过，我毋知影管100兵的叫做啥？连啊，已经连啊嘞，100个兵就叫连长所以还算不错的官位啦先仔较该撒利亚即个所在的罗马军官，就是整个犹太国以色列地区。你有补水，你有甲讲解释来，这个国家就是互罗马政府统治，就像咱古早咱台湾互日本统治，迄当时就是互罗马政府统治，所以会有派罗马的兵来住伫因的大城市，所以犹太人老实讲因是种下的，但是都无法度，因为你就是讲互人管他的下面嘛但是真奇怪一般罗马人足少人会敬拜耶和华上帝。但是这个军官，这个百夫长，这个兵总等于讲兵总，我惊咱行较无，就讲罗马军官，这个人非常的敬畏上帝，毋是安尼，佫真热心祈祷。犹太人是爱迄落透早到阴暗，就像即马迄落回教的因若听到迄落时间到因就真正规个拍牌祈祷呢，咱抑佫无遮认真的因真正是足虔诚。即个罗马军官伊嘛，圣经写讲伊真热心向上帝祈祷，这是第一项。第二项，伊常常真济善良人，伊时常摕钱摕米去救济遐个善者的人，而且伊救济的对象拢是犹太人较济。你就是表示安那，伊是一个大国的军官，伊去疼遮个较弱小的，所以这个人就互咱看会出来，伊的心真善良，真正直，真敬畏上帝。用咱中国话讲，真敬畏神。伊是一个非常好的人。佫有一个翻译写讲，伊是真正直的人。有一日下晡3点，伊咧祈祷的时，伊足认真祈祷的时，忽然间看见一个异象，异象就是迄个普通是毋捌看过，迄个足奇怪就对啦。我伫异象的中间，伊清清楚楚看见一个天使，上帝的使者来到伊的面前，伊惊到要死，伊真正足惊的。伊足惊的，伊看到上帝的使者来的时，伊足惊的时，伊就甲伊问讲：先生啊，啥物代志？汹涌一个天使出现伫伊咧祈祷的所在的房间内底，天使就甲伊讲：哥尼流，上帝已经听到你的祈祷，上帝已经看去你所做的好代志。即马你着派人去到约帕。去甲伊邀请一个人，迄个人的名叫做西门彼得。伊住伫约帕一个做皮的师傅，迄个人有叫做西门，伊住伫因兜咧做人客。
即个做皮师傅西门因兜，就是住伫约帕的海边仔。约帕本身就是一个海港，哦，就像咱讲去安平啦，哦，去迄渔村仔边仔遐有人足侪间厝，你去找着无啊？哦，啊是呐，爱住伫遐，因为做皮动物的皮就是味较歹，所以就爱住喺海边仔，较袂，哦，迄味较袂当城市内底。啊，就伫遐天使甲伊安尼讲，上帝听着你的祈祷，上帝看着你的好所做，所以你着去请彼得来领导。哇！天使一个飞去尔，好，即个高丽娘也欢喜也紧张，赶紧的去叫伊的奴才，哦，厝邻伊个做官的人，厝邻拢有足侪奴才，吼，叫两个较会交代，啊，就甲救过来。啊，即两个吼，佫无够，伊佫叫一个兵，就是伊亲像伊的新北，吼，伊是北总嘛，伊就是管100个兵的嘛，啊，一定有伫伊身边咧，互伊发号令的。伊讲叫一个兵，即个兵佫圣经咧写讲啊，伊是一个虔诚的兵，所以即个兵就是对伊的主人有咧敬拜上帝的人。安尼两个奴才甲一个兵，伊就叫即3个人来，啊，伊就甲伊讲发生的代志。伊讲啊，我看到天使，啊，伊叫我去找人去约帕，请迄个叫做西门彼得的人来，啊，你着赶紧去，啊，去甲伊请来，吼，啊。我拄着个代志，伊就甲伊讲，啊，因3个就安那。伊3点祈祷的时看着哦，看着了就随交代人哦。遐个人就安那，赶紧的安那，就约帕行。对盖萨利亚，我有甲看迄个地图，要行落来到约帕，哦，有哪几60公里呢吼。所以迄3个人就大步小步一直行，一直行，一直行，行到日头落山，佫行一半路尔。吼，所以就爱安那，伫去庄社休困。过天光，佫行，佫行，佫行。圣经写讲因赶路，哦，这主人交代的，所以行较紧，行较紧的，一直到约帕，到即个海港的城市，因着赶紧的四界问，问啥物？问看迄做皮的师傅吼，一个叫做西门的做皮师傅，因住伫倒？啊，就问，吼啊，有讲伫倒？伫海边仔嘛吼。拄啊伫遐，即个时阵。赶到迄个所在，拄啊下到，已经中到。啊，彼得伫厝顶咧祈祷。啊，咱会想着讲厝顶，较奇怪，咱的厝顶是安尼，一身着安尼。因的厝顶是平的，因会当撩腿上去，会当晒衫。若用咱来讲晒册啊啦，吼，啊因是会当晒因的农作物的物啦。所以大概因的厝顶拢是平的吼。啊，所以彼得伫厝顶咧祈祷。啊，伊祈祷啊，圣经写讲伊祈祷到巴肚枵，我毋知祈祷偌久啊，吼，足认真诶，就是迄个斗啊，伊祈祷到巴肚枵，想要食物，啊，伊嘛知影迄家伙楼骹伊住伫迄个做皮师傅因兜嘛，迄家伙因兜的太太一定咧煮饭啊，吼，一定咧准备要煮饭啊，咧无闲啊，伊咧祈祷到巴肚枵，想要食物。忽然间看到一个有相异象，就是对天顶有一块足大地的布，啊四角头拢有锁啊绑咧，啊对天顶安尼落落来，啊伊看着咧，哎呦惊死我！啊嘛有鸡鸟，啊嘛有走兽，啊嘛有虫，吼，就是讲有4只脚的，有6只脚的，昆虫拢嘛6只脚的吼，啊佫有鸟啊，哎呦，啊这是啥？吼！啊，鸟啊，佫有几啊项鸟啊，哦，啊4只脚的，佫有兔啊，佫有羊啊，佫有迄落有诶无诶一堆吼，啊牛羊鱼狗啊拢有安尼吼，啊圣经佫写讲有虫有昆虫吼，爬虫，我就想讲啊，迄是落咧，啊是4脚，啊是吼，圣经无写较清楚，但伊著写3项，有鸡鸟，有走兽，吼，啊有虫拖、爬虫。哇！就伊当啊看，足奇怪讲，啊一块大块布，啊对遮尔济物落来，啊要互我看，是要创啥哈？拄啊伊伫遐看足奇怪时哦，一个声音甲伊讲：彼得，起来，抬来食。我毋敢啦，主啊，我毋敢啦。我真到尾拢毋捌食过即落物呢，即落物哦无清气啦，啊，即落物是垃圾的啦，即落物是世俗的啦。是安怎讲？彼得真古早就读旧约圣经，
利未记11章，你转去老年你家己看。利未记11章，就是记载真清楚，啥物袂使食，啥物袂使食，啥物袂使食，啥物会使食。因为伫古早上帝设立即个例有伊的意思。啊，若用咱即摆来讲啊，无鱼蛋的鱼袂使食，土土鱼袂使食，鳝鱼袂使食，毛袂使食，啊，咱会感觉足奇怪。但是伫迄个时阵，上帝安尼吩咐是对的，吼、啊，啥物袂使食？猪肉袂使食，因感觉猪肉无清气，着爱食牛食羊，吼、啊，啥物鸟也袂使食，吼、啥物款的虫袂使食？我会记得阮细汉伫草地咧，啥大伯仔嘛咧食，蟋蟀仔嘛咧食。看到迄庄脚人咧叫，阮有去叫我陪，因为阮对饲来去的嘛。伊就伫田里面鸟鼠啊，太太个摕来走回，讲要分阮食。伊无讲无代志，讲鸟鼠我嘛走较无快感。所以是每一个所在无共款，咱着爱想象利未记迄当时上帝交代安尼，绝对有伊个意思，对毋对？亲像有个人，咱地区无共去到外国，比如讲我去到美国啉牛奶就落屎，因为因会足浓，所以无合吼。但伫遮咱较重要就讲，迄个物堆落来，就是迄个旧约时代讲的讲，这袂使食，迄袂使食，迄袂使食。但是迄个声音佫足清楚讲，彼得起来，太来食。哇！一声讲上帝啊，唔通啦，即个物无清气啦，即个物是世俗的啦，我唔敢啦。迄地步全收着，伊就伫遐想，看到这个足奇怪。当你想讲奇怪尔，地步佫堆落来，佫看，毋是上遐个，毋是会坐的，会行的，会飞。佫一个声音，彼得。起来，还来食。上帝啊，唔敢呢，这毋捌食过呢，这袂使食呢，这是无清气的呢，这是世俗的呢。外邦人会当食，伊犹太人无咧食，所以伊就拒绝，一个步就搁收着。上帝第一届、第二届讲的话拢相像，伊就感觉上惨但是要安怎？真正巴肚足枵安尼。迄块布搁再落来，第3摆，伊搁看，嘛是受上遮的物，有飞鸟，有走兽，有虫蛇，会飞、会行的、会坐的，一大堆，拢是从到大毋捌食过，从来不曾吃过，拢是伊以前掠做，迄是袂使，所以搁一摆听到上帝的声讲，彼得起来，还来食。我毋敢应话，等候上帝甲即个物收住的时候，伊就感觉想讲，到底上帝互我即个看到即个异象是啥物意思？上帝一摆，搁一摆，搁一摆，一项代志若讲一摆、讲2摆、讲3摆，迄就是足重要。会记住你也圣经读着，不要，不要，不要，迄个是足重要。诗篇第1篇就安尼啊。我会记阮老爸就是讲安尼，诗篇第1篇，无行歹人的计无，无徛罪人的路，无坐腐败的人的位。不要，不要，不要，连续3摆不要，这篇就是足重要。所以遐，彼得就想，上帝是要甲我讲啥物？上帝咱用这足奇怪的，互我看。我毋知影啥物意思呢？上帝啊，你有甲我讲一个，无我当仔看一部，敢若看着鸟仔，看着四肢脚的，看着蛇的，看着无清气的物，看着我袂使食的物。但是你是哪3摆互我看？伊拄仔伫遐咧想要死的时，迄2个萝卜甲迄个兵已经来到因即间厝的门口。来到门口要入门的时，伊就伫遐大声咧叫啊！伊讲。请问下敢有一个叫做西门彼得的人住伫恁兜咧做人客啊？哇！迄间的主人就听到外口有人咧叫门啦，就赶紧去开门讲有哦，咱倒位要找？这个是彼得伫顶头，咱会记住伊伫厝顶咧创啥？咧祈祷，上帝互伊看到异象，这个是下骹人咧叫伊的名是圣灵随时甲彼得讲。有3个人来找你，你就落去，
甲因做伙去，毋通撩伊，毋通感觉奇怪，因为是我找因来的。上帝怎样讲话？讲迄三个人来找你，你就牵因做伙去，是我叫因来的，所以你毋通撩伊，毋通感觉想拢无，是安怎较安尼？哦，就伫遐，因开门请因入来。哦，遐个人一个入来，彼得就甲伊讲：我就是西门彼得。哦，请问恁找我要创啥物？哦，即三个人吼，就赶紧讲啊，讲啊，阮的顶司吼，就是罗马军官，伊叫做高利流，伊敬畏上帝，伊嘛真老疼人，伊拢用足侪钱、足侪物帮咱真侪遐善良的人。啊，所以吼，天使吼，甲伊指示，讲叫伊倒来，叫人来遮找一个叫做西门彼得的人，请伊去去因兜，吼，去高尼流因兜。啊，通来领受上帝的教训，通来听耶稣要讲的话。啊，所以吼，阮就赶紧来啦。啊，彼得就想讲，啊，拄则圣神都已经甲伊讲啊，讲迄三个是我叫伊来的。所以彼得就讲，来，入来，我就做伙食饭，做伙讲话。哇，一个讲啊足欢喜的吼。讲安尼经人当遮见面啦，吼。啊，咱门仔在透早才赶路，才来去安尼。啊，就甲遐个人留伫遐过暝。啊，过天光，哦，天一个光尔，就赶紧的、款款的要来去啊。因为彼得知影是上帝爱伊去的，吼，所以就欢欢喜喜。啊，毋尔彼得去，阁有几个伫约帕的好朋友，吼，伫遐做伙咧传耶稣的道理的信徒，就甲彼得啊，阁即三个人，安尼一群6、7个，就安那行倒转去甲撒利亚的城。啊，咱拢知影，因即三个人都爱行1日半，才有到。所以因要倒转去嘛是安尼，就搁经过1日半，半路就爱搁休困。就到伫要到因兜的时，哇，迄边就甲彼得讲，头前迄栋厝就是啊，头前迄个厝就是啊，徛伫门口咧等迄个就是阮头家啦，吼，就是罗马军官高利流啦。哦，所以因就安那大步细步。彼得一个到门口尔，哦，高尼流就有够亲切的啦，赶紧甲伊领进入去内底，一入去到大门内底，即个军官双脚跪落去，就拍败彼得，哦，彼得惊一个，去甲伊扶起来，讲，哦，起来，请你起来，我嘛是一个人尔，我毋是啥，我嘛是一个人。因为迄当时彼得足受尊重啊，因为伊世界传耶稣，人拢足安那足看重伊。特别即个外国军官，因为伊足清楚是上帝通过异象来叫伊请彼得去，所以伊看到即个耶稣的学生，咱拢知影彼得是大鸡排的，就是讲班长啦吼。耶稣做耶稣内底的班长，所以当彼得踏入伊的厝尔，伊就跪落叩拜。彼得嘛非常的谦卑，随时就甲伊扶起来，讲请你起来，我是一个人，我是一个人。啊，就一面讲一面行，就行入去到房间。哦，入去到客厅，彼得看一个讲，哇，啊这大堆人，原来高利流已经叫兵仔去请彼得的时，就去甲伊的亲戚50朋友60拢叫来。安怎样？伊知影有好的消息。伊知影有上帝的话，好物就爱分互亲戚朋友知，所以就甲伊的亲戚朋友拢甲伊叫来。哇！彼得看到即大堆人，拢规间客厅填满满。哦，彼得看者嘛足欢喜的，毋过彼得嘛感觉哪？伊就开嘴甲因讲，因为恁拢知，因遮的人拢安那，大部分拢是罗马人，哦，恁拢知。照阮犹太人的规矩，犹太人无爱甲外邦人，除去我犹太人以外，不管你是罗马人，你是土耳其的，你是西班牙，你倒一国的拢好啦。阮犹太人无足爱甲外邦人做伙足亲密，就是做伙食饭，做伙创啥，吼，哎，拄时阵啊做生意，迄就无话讲，就是无爱有亲密的交汇。阮的规矩是安尼。阮袂当甲外族的人真亲密来交往，但是
上帝已经指示我，上帝指示我，袂使甲别人当作无清气，袂使甲别族的人当作世俗。上帝互伊3摆看到迄个大埔，因内底拢是以前认为是迄是无清气，但是上帝就是要通过迄个甲伊讲安那，以后因为耶稣来以后，遮个拢变做安那清气。你若信耶稣，拢做伙哦。所以就伫遐讲，恁找人来邀请我，我就无推辞，我就随时来。但是我来到遮，我要请问，恁叫我来目的是啥？恁叫我来目的是啥物？我啊，个二又伫遐就随甲伊讲4日前下晡3点，我咧祈祷的时，忽然间有一个穿迄个衫有够白、有够长、有够水的啦，上帝的使者吼来到我的面前，甲我讲：高年流，上帝听到你的祈祷，上帝看到你的好所行，伊就派人去约帕，请迄个叫做西门里定的人来。伊住伫做陪的师傅西门因兜伫海边，倒去旅一届就对了吼。所以我就随时找人去请你来。哦，你会当来有够好诶，你会当来，阮足欢喜诶。但阮即马逐个拢坐伫你诶面前，阮要听你讲上帝诶话，阮要听你讲耶稣诶福音，请你甲阮讲，阮拢伫遮乖乖咧听。我规厝间诶人拢要听上帝诶话。就伫遐，彼得就开始宣扬耶稣的福音。就伫遐，彼得就好胆开始讲，第一句话足水，用国语来讲，我即马知影，我看得出来，神是不偏待人。哦，我真看出来，神是不偏待人，这是国语。那翻做台语吼，我会讲，即马我确实知影，上帝对所有的人拢平等款待。上帝看逐个人拢平平，拢公平，就是你若欢喜接受，我拢欢喜尊敬。吼，上帝对所有的人拢平等款待，上帝无偏心，无讲我干那听犹太人就好，有无？上帝就是爱彼得传福音互外邦人，讲只要敬畏伊，敬畏上帝，行为正直。无论伊是倒一国、倒一族、倒一款人，上帝拢喜意，上帝拢欢喜。恁嘛拢知，上帝借着耶稣基督来到以色列，将和平的信息、和平的福音，耶稣一直咧传，一直咧传。对约翰宣讲洗礼福音，对一直到犹太全地，这代志恁拢知。恁嘛知影拿撒勒人耶稣。对，开始传道理，医病赶鬼，传道，甚至有足侪互迄个妖魔鬼怪甲伊控制，拢耶稣拢啊，拢有力，甲遮鬼拢赶走。哦，所以上帝甲耶稣同在，所以耶稣才有法度做遮个代志啊。所以耶稣伫全耶路撒冷甲犹太地所做一切代志，阮拢有看到。阮遮学生拢对伫伊身边，阮亲目睭看到，阮亲耳讲听到，阮就是做遮个代志的见证人。喏，即摆耶稣无伫啊，阮是见证人啊，阮讲互恁听啊。但是啊，耶稣是哪？耶稣就是互犹太人甲害死的啊。耶稣互犹太人甲钉死伫咧十字架顶啊，死到足凄惨。但是咧。第3日，上帝互伊对死人中搁我，毋尔搁我，搁显互人看到。上帝互伊对4年搁我了哦，毋是干那互阮看到尔哦。有个人会讲啊，你敢有看到鬼？对毋对？哦，我咧笑讲，有个人搁看讲，哦，耶稣口敢未吐啥出？哦，耶稣牵因做伙食，做伙住。几落届，耶稣甲因讲安那？因有啥物通食无？因就摕鱼互耶稣食。为什么耶稣要甲因讨物食？就是要互因知影讲我是活的人啦，毋是恁想的迄啦。鬼袂食物，吼。所以伊直接讲耶稣搁活了，甲阮做伙食，做伙啉，然后命令阮传福音，互所有的人知。耶
就所谓上天的是有交代啊，有无大使命，你着去普天的传福音，互万百姓，互圣父圣子的名，甲因行洗礼，佮将我所教示恁的，拢总甲因讲，吼，带因来归伫我，吼，直到世间的落尾，我要甲恁同在。大使命，所以伊就伫遐讲，即个耶稣，互恁甲定死，上帝搁互伊活起来。即个耶稣，伊即马伫倒？伊即马坐伫上帝边啊，伊伫遐准备有一日要审判活人甲死人，会记哩哦，咱爱会记哩哦。有一日咱要徛伫耶稣面前受审判，当有一日带像你人死去的时，到耶稣面前，耶稣会放录影互我看。啥物是你讲啥物歹话？啥物是你做啥物毋对？啥物是你偏拖？啥物是你做啥物好代志？咱一世人的录影都拢会放互你看，哦。这嘛是咧甲人讲啊，咱的上帝是全能、全知、无所不在的。咱毋通想讲，咱咧变啥物方，上帝拢会知。哦，咱伫后壁咧讲人的歹话，上帝拢知。哦，而且即句话讲啊足清楚，伊要做活人与死人的审判官。哦，所以伫遮比着搁一届咧甲遮外邦人讲即个耶稣互犹太人害死，但是上帝搁互伊搁活。伊伫遐要做咱的审判官，搁一项哦，对古早到现代，旧约时代遐尔侪先知几啊百个，每一个先知所伫讲的话，拢是为着即个耶稣做见证。所以即个耶稣是安那，搁真搁活的主，哦。所以上尾啊，伊就讲，既然相信耶稣的人，拢会通因为伊的名来得到拯救，来得到赦罪的恩典。所以，搁落去就一章，甲咱讲天顶地下无想事别个名，敢若想事啥物人？独独想事耶稣即个名，咱就挖靠耶稣即个名，才会记住。这嘛是咱时下祈祷，到上尾啊，咱爱奉耶稣的名。咱若无奉耶稣的名，就是你有位支票，后壁无看囡仔，银行绝对毋互你领，对毋对？吼，请问你去邮局领钱，你若无看囡仔，邮局敢要你领钱？绝对领无。你讲这我的钱呢？这副图啊我的呢？啊，你都无看囡仔，所以就当领钱。相反，天顶地下想事的就是耶稣即个名。所以伫遮比着上尾啊一句讲，既然信伊的人，就会当借着耶稣的名来得到拯救，得到恩典，得到赦免。哇！所以得赦免是何等的福气。假使我若有一日得失迄落经费，伊若甲我讲，蔡姐赦免你啦好，你就足欢喜，对不对？咱这是小事尔，我是讲好，免甲我气吼。对啦，我两个足好。我甚至咧讲笑话，伫阮兜讲，有时我若死去吼，我拢无爱互别人知。阮家己的兄弟姊妹，啊，甲经费到位就会使来遐。无，迄是咧讲笑话，因为我的想法，父母是至亲，吼，可能是我的想法，吼，所以我会讲，啊，反正我也无囝吼，啊，毋免互囝儿是细看吼，啊，好朋友啊，经费到位厝内咧够够了，啊，阮孙仔会笑讲，嘛免啦。伊迄落阿舅讲的，甲你走一仔滚滚的倒，赶紧来啦。啊，这代表是啥？表示咱基督徒无惊死啦，吼，无惊死。因为安那，咱足清楚，有一日我死了，我要转去上帝遐。啊，毋过著爱较细腻的哦。啊，即摆若无较细腻的吼，啊去到上帝遐吼，啊耶稣著做落遐大互恁看。啊，上帝就讲，啊弟弟你伫世间创啥？嘿呀，啊我就讲，哎呦，上帝啊，对不起啦，我安那，迄个是讲啥物讲的拢无效啊，上帝比你较清楚。咱才会当讲上帝啊，我知影，我无好，我无够，我无认真，但是我相信耶稣要拯救我，我相信我要倚靠伊，我的罪就得到赦免。咱逐个拢会犯罪嘛，古早犯较济，即摆犯较少，到安尼有啦。然后耶稣伫你的心内，你的罪哪犯哪少。所以今仔日的故事，无论你听偌济，拜托的上后壁迄句你也会记得。既然相信耶稣的名，会当因为耶稣的名得到罪的赦免，得到救恩，三界的基督。所以阮感谢你的听，
摆搁一摆，互阮通过听圣经的故事来明白你，来了解阮要怎样做，互上帝欢喜。祝阮今仔日听到你怎样，互彼得知影，着爱向外邦人发福音。上帝看万国万族的人拢是宝贵，主你嘛帮助阮，互阮的目睭毋通看人的时，爱有悬有低，互阮会记得每一个人伫上帝的面前拢是宝贵。主帮助阮，虽然阮袂当去远远的所在传道理，但是阮会当时常为着遐咧传道理的人祈祷。主啊，愿你保守看顾，奉你的名咧宣告的人，无论因伫世间的逐角落，是伫山顶，是伫海边，是伫都市，是伫庄社，主你拢保守看顾伊。愿感谢你，互阮拢要逐个人勇行平安，会当坐伫遮听你的话，阮是何等有福气！主啊，阮知影伫阮中间有人病痛，有人死失，主你安慰伊，主你拭去因的目屎，主你嘛互因毋茫，因有一日愿要伫天顶相见。感谢你的听，奉耶稣基督名来求。阿门。谢谢。